姐在干什么？上课啊？该吃药了，该吃药了。你天天吃还要定闹钟啊？哎呀，脑子不好使。这又是干啥的闹钟啊？一天8杯水啊，不然喝不够呢。喝水这种事儿渴了不就喝了吗？哎呀，你不懂，我呢不爱喝水。我要是不定闹钟的话，我一天都不喝水。姐这上课呢，你再想，期末别想过了。哎呀，没了。不准定闹钟了，你咋知道啊？不过只有倒计时，没有闹钟啊。这怎么又是闹钟又是倒计时啊？这手机给你卖了没啥用啊，给你买个闹钟多好啊！我妈说晚上卫生巾用久了有很多细菌不卫生，要定时换。这个没办法了。来啊，全部倒计时关了。为啥呀？你用这个乐尔雅的抑菌裤可以抑制私处致病菌的，抑菌率高达99%，而且它可以12个小时长效抑菌，就算你穿着睡一整夜都 OK 的。这么厉害吗？它可是老牌子，而且都是通过卫生巾的新国标认证的。那我晚上量多还是要起来换呀？不用，它机身有480毫米，比一般裤子都长，而且它尾翼还是加宽的，不管怎么翻身都可以，而且还很薄，穿一整晚也不会闷热，吸收力是自重的28倍，你就放心用吧。现在可以把你的闹钟关掉了吧，大姐。可以，我晚上试。又来。啊，这是我妈打电话，神经啊！电话铃声也是这个，你想让人心脏骤停吗？